一个圆圆的小脑袋，抱上可爱的红鼻子，鼻子旁边呢，两条弯弯的曲线，两颗黑色的小豆豆，最后加上灿烂的微笑。哟呼，拉仔，我们出发喽！探险路上荆棘密布又坏蛋，倒霉事就在身旁。是否感到心中升起小忧伤？千万不要彷徨。完了完了，这下怎么办呢？一起来吧，微笑的英雄们，小小的光芒给你产生美好。身边围绕着小伙伴，让我不再孤单。热闹加油，一起来吧，勇敢的自由飞翔，小小的这一夜会充满力量。我就是无敌的乐乐侠，永远不求婚进行时。哦，小美，你愿意嫁给他吗？我，如果接到乐乐家，必定联系我。祝你们幸福啊！不不不！我来了！小美，你还没答应我呢。对不起，那最后小美姐姐答应你了吗？我怕她生气，一直不敢去见她。你们不结婚了？如果我们带着惊喜去，他就不会生气了吧？啊，惊喜！没错。小美姐姐就住那里吗？嗯嗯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啊！谁呀？我怕，求婚难道比打破菩提大伯的古董花瓶还可怕吗？难道没有更好的办法了吗？拜托，比姆，比姆不能逃兵。我保证。比姆。拉仔，这下轮到我们上场了。别不别不。别不。别不。嘿嘿，放上最后一块就完成了。小美，吃巧克力。我在减肥。之前敲门的也是你们吧？小美，我可以解释。小美，小美。辣仔，看来我们只能出绝招了。神秘湖畔，不见不散。
乐乐，谢谢你的好意，我，拉仔，开工。小美姐姐还在神秘湖畔等你呢。这次我不会辜负你的，小美，我来了。拉仔，咪布。多么浪漫呀，这可比肥皂剧好看多了，不如我们也来帮帮他吧。这风真奇怪。看来还不够刺激呀，马库拉，波库拉。救命啊，救命啊。哎呀，怎么还没打？救命啊，救命，救命。别怒。可怜的新郎，我和小美会一辈子记住你的。我不能死，小美还没答应我呢。咦，真是痴情啊，不如我来帮你一把吧。小美，小美，我有话对你说。今天的天气不错。小美，我。你快说呀。小美，嫁给我吧。我。小美，小美。小美在这里呢。谢谢你，乐乐侠。不用谢。
不过刚才我好像听到了某句重要的台词哦。我答应你。答应我。比如。比如。可恶！又是乐乐侠这个臭小鬼，这次我要把你们全部吹到火星！今天的风太有劲了，太刺激了！给我飞，给我飞！